你觉得你进这一圈，一定要有这些新闻，这种旁边的新闻一定会有一些氛围。那如果没有的话，那也就代表，我觉得他们没有注意到。可是有一些人说。 You know, any PR is good PR. 可是我只要想到说，我只要把我工作做好，我专心的把我自己的工作做好，那其他的话，我觉得真的是不要想太多，因为心里要有准备嘛。就是你进这一行，就会如果受瞩目的话，人家就会 pay attention to you， 人家这边狗仔就会想一直拍你。他们可以挑他们自己要写的东西，他们可以照图编一个故事出来。 那我也不怪他们，因为这是他们的工作，所以我觉得我真的就是 you have to live with it， you have to find a balance， 你知道 you have to be able to accept it， 对不对？那你只要 be able to accept it， 我觉得就 OK 啊。就像我觉得有的时候他们一定会写一些很好笑的，或者是他们会拍到一张很丑的，然后就写一大堆什么东西，就说哦，就这样子啊。对。